北京爆火的一家烤肉店，每次路过我看排队人都超级多。今儿个我去尝尝去。这现在是需要等位是吗？现在的话前面有10桌，大概要等个3、4分钟。咱要不然坐那上面等位得了。你好，这边几位啊？2位。嘉宾2位，200元回家。它这个环境我还真的挺喜欢的，应该是属于侘寂风吧。免费的小菜儿，这些是可以随便续的。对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土豆泥吧？这土豆泥能不能再给我们来1份啊？可以的，谢谢。哎，你说就是咱们点1盘肉，然后之后无限续这个小菜能行吗？枣、枸杞，这是什么花儿？来一杯老白茶。1口维 C 1口肉，咱们这个姜汤城是可以直接吃的。它这个山葵是鲜的山葵是吧？就是底下的五花肉烤熟了以后，就把这个擦在上面。和牛富士山，解腻的咖啡，这是美式咖啡是吧？对。来一口免费的老白茶。现在可以烤了，人家是有方烤服务是吧？哦，它这是从下往上卷着烤的，这种仪式感真的拉满了。肉的品质看着还挺棒的，蘸着点它这个酱啊，尝尝它这个和牛富士山啊，哇！哎呦，它这个肉的品质真的挺不错的，吃着非常的细嫩，而且汁水保留的还挺充足的。刚才人家说是这是牛的脊背上面的肉，你看这上边汁水多充盈。这个的吃法是可以配着美式咖啡一起的，一口咖啡，再来一口肉。哦。这好像是他们家独创的一种吃法。他说这个咖啡啊是为了解腻，但实际上我觉得这个肉吃着也不腻，主要是这一口美式咖啡喝完之后，它不是苦的吗？就是这个时候你再来这么一口肉，我觉得就能吃到那个肉里边淡淡的那种奶香味儿。蜂巢米酒，哇，它这蜂巢是真舍得给呀，块儿还挺大的。把米酒倒到蜂巢上边，这个看着还挺有创意的啊。碰一个，哎呦，喝着是那种甜甜的。还能喝到一点点淡淡的奶香的味道，这个奶的味道是怎么出来的呀？还有那个淡淡的醪糟的味道。它这个蜂巢米酒我还真的是挺喜欢喝的，就是它那个蜂巢在这个米酒里头要是多泡一会儿，它慢慢的化开以后，喝着更好喝了。我感觉这个米酒也非常的解腻。再试试这个藤椒牛五花啊，感觉它那个藤椒就是比较柔和，不是很辣的那种。来一下啊。它个牛五花，油脂很丰盈，入口呢是藤椒的清香，辣味就只有舌尖上微微的一点辣味。你看它这个肉汁儿保留的都挺不错的，肥肉的部分微微的有一点点焦，我觉得最喜欢这种状态。这一口吃太爽了。点了2杯饮品，羽衣甘蓝，还有芭乐奇亚籽。里边除了羽衣甘蓝以外，还有茉莉花茶、猕猴桃吧，然后放在一起炸的，喝着还挺清新的。再试试这个果香雪花肋条，肋条肉吃着还是很有嚼劲的。它这个嚼劲不是那种难嚼的有嚼劲，就是肉的纤维感还是很细腻的。他说是叫果香雪花肋条，果香味没有尝出来，它应该是腌制的时候放的什么水果进去吧。肉的品质都很棒，但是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量不是很大。还有五花肉是藏在一个罐子里边，这肉是真漂亮。你看这现在已经烤的焦焦的了，咱们是不是烤的有点太缩味了？不过我喜欢这种焦焦的感觉。加上蒜片，卷了一个五花肉。这口配上生菜还有蒜片，真好吃。哇，它这个山葵是上桌以后现磨的，撒一点盐，再来点胡椒。刚擦出来的山葵泥，上边那个肥油的部分已经完全好化开了。哇，它这个山葵吃着是并不辣的，吃着的口感非常的清爽，能够很好的解腻。这个炭烤的香味真的好足啊！你也别说不辣。你放多了以后，还是微微的有点小窜的。焦糖城花纹肉，那个肉全都是腌过的。这个肉其实不用蘸任何调料，你就加点盐就可以了，就非常的好吃了。人家说这个焦糖城是可以直接吃的啊，它这上面还真是有一层小糖壳，我觉得可以不用吃上面这层焦糖的糖壳。这一大片盛的一口闷了啊！
里边的汁水非常的充盈，很甜，然后橙子的果香。这咱们上了很多解腻的小菜，其实它这吃的也不腻，主要咱们没有点很多的肉，不够吃的话，拿它这个免费的小菜点吧。它那个土豆泥上面是不是抹了一层炼乳啊？其实是那种甜甜的，带一点奶香味儿。这土豆泥我真的挺喜欢的，这味道太熟悉了。你尝尝，咱们小时候那个就是鱿鱼丝，但是没有那种工业化的感觉。哦，还有辣条，这是什么呀？沙拉是吧？辣白菜。哎，我就这么说，它这个免费的小菜做的一点都不糊呢。芝士凤爪火鸡面，黏黏糊糊，加上芝士的火鸡面。我是因为看其他博主，他们有那个拉丝的效果，我才点的这个。但是真正的上来以后，我发现好像是被骗到了，拉不起丝儿来。可能因为咱们时间搁的有点长了。辣度没有正常的火鸡面那么辣，融合上芝士一块吃，味道还是挺不错的。说了一下它这个鸡爪子，这个吃已经是那种啪啪的感觉了，软糯脱骨。蜂巢冻梨雪冰，这个是浇在上面的吗？是浇在上面的，直接这么着往上一浇，上面是蜂蜜是吧？对，是的，蜂蜜。哦，吃着非常的扎牙呀，这一口吃就很像冻梨冰激凌。你好，荔枝雪冰。谢谢哦，它这个上边是一个蜂巢，这真的太适合拍照打卡了。上边铺满了荔枝，来一口这个荔枝肉，啊，它把那个核给去了，是吧？相比之下呀，我还是更喜欢刚才咱们吃那个冻梨的，就是它这个荔枝冻完以后的口感，跟那个鲜的荔枝就没法比了。我觉得这个呀，可以给冰一下，但是不要给它冻上，吃着是很好的。而且它这个冻完以后，也没有鲜的那个那么甜，等于现在。它这个甜味儿是通过上边的蜂蜜去找的，但实际上荔枝它本身就是甜的。我说今天真不应该跟你一块儿，今天应该带着妹子一块儿来。它这个地方基本上都是男女一块儿聚会的。我大概知道它是为什么这么火了，就是肉的品质确实是挺棒的，而且环境也很舒适、很惬意，但是总体的用餐感受还不错。撤吧，咱们。